台南是酸芽的故乡，其中爱文的生产量甲品质拢是全台湾上好。根据统计，6月底外销已经将近2600吨，创下外销韩国、日本的新高。市长吴永铁表示，为将好的水果买留予国内消费者做回来享用，所以台南市政府甲全联福利中心合作，现在伫全台1100间的店面拢买得到。市长嘛专程到台北宣传，邀请大家拢来品尝台南酸芽的好滋味。全台湾最厉害的台南芒果，在最好的通路就是全年来销售，在7月7号开始就可以这个扩大销售，而且还有优惠。那我们知道台南芒果这次我们跟联兴供果园合作，基本上是一个外销供果园，不仅是品质很好，而且还通过药检，这绝对还是安全的。因此呢，我们要介绍给全台湾各地全年1100多家的通路商的这个消费者，欢迎各位好朋友能够来全年的采购。那我们知道这么好的芒果，那能够吃得到，而且用优惠的价格，希望各位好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那可以这个经过，但是不能错过。那我们这次在芒果外销，在日本、韩国都屡创佳绩，有非常好的成果。也希望国内的消费者一起来这个品尝最优质的台南芒果。这次伫全联所卖，不止爱文，也有金红等民众介意的品种。对7号开始到20号，拢买2克先10块等促销优惠。记者会中，市长嘛制作芒果奶酪分送给民众，呼吁大家千万唔通错过即马上得时的台南酸芽。全联表示，平均来讲，台南酸芽大约占整体进货量的50%。如果2023年台南酸芽进货量会达到750吨，目标业绩大约7000万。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。